老板，那个扒海，你50人那个城市，你那个家教差不多你。老板，我要这个家教。我真的。哥，快点吃扒海家教嘞！哎呦，那个大家教，肯定很好吃。啊，真香！哇，这大就是可以的，好几买多啊！老板，我给你卖这个嘛。来吧来吧，不好意思，好的就5分。